好，现在大家自己录好一段之后，你有可能就是录的效果，你就是转录出来不满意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你来这边哈，其实我们网络上现在有很多那个 AI 的服务，就是语音转文字的。您往下走，走到我看一下，42页，这里其实有蛮多个。哦，蛮多个。如果老师不在意你的那个有没有隐私，或者是就是公开的问题啦，好，你就可以用像那个 Vocal AI， 这很常网络上蛮多人介绍的嘛，或者是像 GoodTape 啊，这两个，因为这两个都是云端的嘛，那你传上去，它也都可以帮你做。另外还有一个最近用的就是雅婷逐字稿。欸，其实雅婷逐字稿也不错呢，我上面我有写一篇文章，最近有写一篇文章，在好像刚哪里，欸，刚刚我有看到，我忘记 ，thank you， 这里，欸，欸，第几？41哦，好，41，好，太好了，有没有？这个我还蛮喜欢的呢，它的效果也不错，而且它现在开放也有5个小时，哎，一个月5个小时就300分钟啦，对不对？比刚刚120分钟还多。重点是它翻出来的，其实正确率还蛮高的，嗯，就还不错，哦，所以你可以试看看。那我会建议老师，如果有机会，你可以翻唱一下。怎么会差很多呢？怎么可能呢？哦，我唱的我都觉得还蛮。AI 都预测这么好，我都有点不好意思呢。声音有点扁。会吗？真的，哦，来，我给各位听一下。你不用唱给他听，你知道吗？要啊，不是要给他几秒。你给他的是讲话的啊，你为什么要用唱的呢？这个你看，这个是逐字稿的，我看一下。来，你们都有听过哭砂嘛？对不对？这是我最近用的哦，就是这个黄莺莺的。可以听老师唱吗？对啊，我播一下，我先给你听一下那个 YouTube 版本的。哎呀，最近来这位，哦，好，用这一首的好处是因为它本身就是几乎都是清唱的，哎，没什么声音。哎，我已经有开了呢，还是来等我一下哈，哦。对，他有可能分享到另外，不好意思哦，阿亮因为比较大牌，所以他后面才能够演出，所以我们要让他压轴。好，来，我们赶快，紧的，来，这已经唱歌人唱足久的了，我吃不下。因为是你要演出，你的大荧幕第一次演出来，由你来按。我真的吃不下。进来。三 D 的部分就有，下午还得好好计较的哦。他比较尖，对，要因为他刚在这边的时候要稍微这样。所以那个会比较接近，对，还蛮不错的。